没事的，有我们家老爷在呢。是由李廷圭亲手制作的黄山松烟，留在这世上只有这半块了，是由南唐李后主流传下来的，已经几百年了，没有再临过燕池。春花秋月何时了，往事知多少。靖王，据说当年李后主被迫北迁的时候就带了这半块松烟墨和一方西周砚台，也许他就是拿这个写下虞美人的。现在这半块松烟可值得半壁江山啊。相传这廷圭松烟写出来的字迹历久而不褪色，即便是被水浸泡过也一丝都不会脱落。这我知道，廷圭松烟云水集，文武双全，水居一。哎呀，我现在的心里很矛盾，担心这盟书是真的，那样我会心痛，怕这种情绪会影响我的公正，那就将危及整个江山。你们先出去吧，有事再叫你们。谢靖王爷。水姐姐，你放心吧，明天我就可以弄清楚沙莉的秘密了，再加上靖王爷的鉴定，他诬陷水伯伯的谎言就不攻自破了。到底什么秘密啊？现在还不知道，不过你放心，明天就一定可以弄清楚了，到时候我第一时间告诉你。这些日子真是辛苦你了，我心里真的很感动。水姐姐，你千万别这么说啊，韦小姐虽然没有死，可是我们还不知道她在哪儿，我还一直怕你怪我呢。我知道你已经尽力了，我真的没想到你能这样真心真意地帮我。水姐姐，我不相信水伯伯会谋反，他也不是坏人，就算是的话，我也会一生一世保护你，不被别人欺负的。终于，谢谢你。可是我……可是什么呀？我知道你对我好，可是……我爹已经把我许配给侯将军了。我爹现在蒙冤，侯将军又屈死。我心里真的很难过。怎么着，人家靖王啊，办事就是稳妥，人家先去水府研究，再辨别真伪，哪个人还能说个不字啊？哪像你呀，左一个顾虑，右一个担心，等把咱家江山给夺了，还不知道是谁干的呢。是，都是太后英明。我可不操这个心，怎么着我也是个女人呢。靖王说他这次是临危受命，等这件事办完以后还是要回去的，在皇上坐稳江山之前，太后您还是有很多事要操心的。哼，回去没有我的旨意啊，他哪儿也不能去。等我把水居一的案子办完了，我就让他当兵部尚书，就这么一步一步铺排，等他当了群